呢週法庭新聞重點嚟自兩宗終審法院嘅聆訊案，其一係被取締嘅支聯會原副主席鄒幸彤與兩名前常委鄧岳君、徐漢光被裁定拒交資料罪成嘅終審；另一宗係人民力量前副主席譚德志2020年擺街站時發表黑警死全家言論，被裁定發表煽動文字嘅終審。兩案喺與訟雙方申述後，均押後裁決。壹傳媒創辦人黎智英與蘋果日報3間公司被控串謀勾結外國勢力案，休庭2星期後復審。黎智英喺自辯時發生羅生門事件，辯方發現黎蘋果專欄文章實體版與網上版竟然出現兩個版本，網上版嘅內容加多2個段落。黎回應無法解釋，我從來冇留意，我嘅文章係俾報紙，佢哋攞嚟上網，個編輯改咗嘢加咗嘢，唔同我講。佢話對事件感到很困惑，期間法官多次問及黎究竟期望西方國家有何幫助，黎一再回避正面回應，只說我唔能夠估到佢哋可以做乜嘢，又更加話已忘記美國國會通過嘅制裁11名中港官員。警方有組織罪案及三合會調查科於2020年3月搗破一個名為92簽嘅極端恐怖組織，懷疑涉及同年1月至2月嘅明愛醫院、深圳灣口岸及港鐵羅湖站3宗爆炸品案。8名涉案男女被告繼續喺高等法院審訊。期間辯方指，警方喺被告張家俊住所檢獲嘅手機 Telegram 密碼為4位數，且閒置一段時間後，手機會自動閉屏上鎖。為網罪科警長喺庭上測試，成功以6位密碼打開 Telegram， 又打開設定功能，說涉案手機係從不自動鎖定，但辯方質疑手機設定曾被警方改動。已被剔除公司註冊嘅支聯會前副主席鄒幸彤與2名前常委鄧岳君、徐漢光被裁定拒交資料罪成，均被判監4個半月。3人直接向中院申請終極上訴許可，並喺日前聆訊。辯方大狀集中以合理懷疑同外國代理人抗辯，指國安法條文冇這些詞彙。首席法官張舉能表示，關於支聯會是否有代理人定義，警務處長當時相信該會係外國代理人。被告人明白通知書內容及法官做出事實裁定，警務處處長有權運用權力。今日辯證完畢，法官押後裁決。前立法會議員詹培忠及兒子詹劍倫2013年涉嫌串謀第三者喺配售可換股票據，以增加上市公司股本時隱瞞秘密買殼協議，詐騙聯交所、該上市公司及董事會同股東，涉及違法得款逾4200萬元。二人被判2項串謀欺詐罪罪成。日前進行求情，代表詹培忠嘅律師指出，詹已年近8旬，又曾中風及患過多種疾病，要入獄會承受更多痛苦。指詹過往熱心公益，亦獲多名政商界名人贊信求情。法官練錦鴻重申，本案嚴重性因涉不誠實，損害香港公平嘅營商環境，下令涉案包括詹培忠嘅3名被告還押至2月3日判刑。詹氏父子需還押。杜新春、人民力量前副主席譚德志被指於2020年多次擺街站時發表黑警死全家等仇警煽動言論，早前被裁定發表煽動文字等11項罪成，判囚40個月，罰款5000蚊。佢已經完成服刑，但不服定罪而提出終極上訴。終審法院日前開庭審理，代表快必嘅大狀指出，本案應依循一貫法例轉介高院，原訟庭由法官同陪審團審理，區域法院並無司法管轄區審理此案。終審法院法官回應，為何大狀執着必定要喺高院審理中案件？聽取訴訟各方陳詞後，中院擇日頒布書面判詞，